Sapere 有三个意思，一个意思是知道，sapere 加上一个名字就是知道，比如 so questa cosa 我知道这件事。第二个意思就是有什么什么的味道，比如 sa di carne 有肉的。味道。后面第三个意思就是会做什么？如果 sapere 之后有一个动词原形，那就作为情态动词，意思就是会做。比如 so cucinare，我会做饭。sapere 的变位就是我知道 so。你知道，sai，他知道，sa，我们知道，sappiamo，你们知道，sapete，他们知道，sanno，